发烧、咳嗽、流鼻涕，怎么筛都是阴性，小心可能是类流感找上门。根据疾管署流感预报站网站的全台类流感地图，截至23日上午，全台类流感门诊就诊人次是良好等级，预期未来一周不会有重大变化。但急诊部分恐怕没这么乐观，台中、彰化、南投、台东、花莲的类流感急诊就诊人次已经达到危险等级。未来一周可能再升高20%到23%，台南、云林、嘉义则达到中等等级，未来一周可能再上升16%。避免这个流感跟新冠肺炎两个合在一起，会让这个共病增加，那当然就会让重症的可能性增高，特别对老人的这个肺炎来讲是一个很大的威胁。在台湾也会同样会有同样的情况出现，所以这就必须要有提前部署，包括对于去年 CDC 曾经在流感的时候给予施打疫苗，那没有打疫苗的儿童，基本上来讲第一个要提高警觉。儿童流感确诊及住院幅度近期大幅增加，前疾管局副局长施文仪也表示，面对夏季流感得谨慎再谨慎。今年的夏季流感很有可能会这个有一波过来，那我们看美国还有几个国家也都有类似的现象，所以在这个时候我们得要特别的小心。到目前我们病毒的这个培养呢都没有发现，所以台湾现在正在一个孕育的一个阶段，很有可能在 BA.4、BA.5 来之前这3个月，很有可能就是夏季流感要来的时期。专家表示，长期对抗新冠疫情，许多人已经出现防疫疲乏现象，但疫情还没结束，夏季流感接着报道，真的不能放松警惕。寰宇新闻林文玉、张亚珠台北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